少爷，我来求你了，少爷，少爷，报人！一个臭报人，死报人！轻一点，轻一点，慢点扶。你呀，从小就没见过什么水的人，还敢往水里跳，你这不是找死吗？你，你臭报人，死报人，吓死我了！伤着哪儿了？哪儿都疼。哎，我找到给奶娘治病的药了。什么？我找到给奶娘治病的药了。走回茶园去。那药怎么办啊？你把这筐拿上。是少爷，你慢点。你慢点啊。为什么每次见到这个人，我总有异样的感觉呢？那感觉是怕，可我为什么怕这个凡人？那或者是恨，可我和他从未有过什么过节，又怎么可能有恨呢？还有他手上那个镯子，难道是乾坤圈？莫非他就是哪吒？是哪吒，腰上一定会有疤痕。当你的蛇妖，没事跑我这园子来干嘛呀？你以为我想来吗？每次都是碰巧到这里来的。碰巧？那就碰完了，你总该离开吧？我要不要离开用不着你管。不用我管。你是什么人呢？哟，打架呢？哟，接着打，接着打吧。降龙罗汉，我的活佛呀！没伤着你吧？大人不计小人过，千万可要担待呀！没有。是小的不好，小的给您请安了，您得多包涵，耽误您清修了。还小的呢，你呀，查出祖宗啊，就算没活了个万年，几千岁也有了吧？没有那么大，1001岁又204个时辰，这还小的呢，骂谁呢？不，这个不能按岁数论啊，这得按辈分论。您是神仙，我们呢都是无名小卒，这提不起来。喂，你还打不打了？去，要来得改天打，没看我忙着呢吗？那我就向你讨饶了，以后别再找我麻烦。去，走吧。老茶叔啊，
问你点事儿啊。啊，哦哦哦，那个杭州城的鲍府，鲍府里的鲍人是那什么人？鲍人，他是我的子孙呐，我的子孙呐。你没看到这片园子，这茶园好几百年了，这不，我给他们守着呢。那我再问问你啊，你有没有觉得他有什么异常没有啊？嗯，没有，没有，很普通很普通的人，没什么反常，没有。我说你呀，你呀，你怎么就不开悟呢？开悟？嗯，开什么悟？说了你也不懂。那走了。哎，别别别别别别！哎呦，我的活佛呀，你不能说一半就走啊！你看，这急死我呀！你知道那么多，对你没好处啊！哎，我想知道啊啊！哎，对了对了，这个啊！我想起来了，你要吓死我呀你！对对。他有不对的地方，有什么？嗯，他能看见我和小茶树精们。他能看见你和小茶树精？嗯，真的真的。前些日子我还看见他给龙井上药来着。嗯，这就对了，我想那小子也不可能什么都不知道啊。哎呀呀，告诉我吧啊。不行。哎，别别别别别，我请你喝酒，酒我有的是啊。那我请你喝茶，鲍人自己亲自炒的茶可香了啊。这个还倒有点意思。哎，说吧。你这子孙啊，他不是人啊，不是人，他是神仙。这世上还有那么倒霉的神仙，他从生下来就没过过一天好日子。你看你看，说你不懂吧，你还真就不懂。那还望活佛明示吧。哎，你以为神仙他就不犯错了？神仙在天上他照样犯错，犯了错怎么办呢？罚呗。罚的最狠的就是被贬回人间，重新投胎做人。这得犯多大的错啊！他这错犯得可大呀，他呀，让一个小妖精从自己手上把天界镇水的宝物净瓶给偷跑了。哎，你说这个错是大还是小？这可怎么办呢？间大旱，百姓是民不聊生啊！这净瓶一天找不到，那他可就一天不得安生。哎呦喂，我可怜的孙孙呢！那有没有解决的办法啊？办法有，只要他能找到净瓶，回天庭复命，哎，他就可以功成身退了。这真的。真的神仙，我们鲍人是个神仙，那他是，哪吒？哪吒！呸！你小点声！你想提醒人都知道你啊！你这个笨蛋！我错了，小的知错了，我冷静会儿。哪吒！走。哎呦，少爷，累死我了！哎呀，我得采茶。什么？采茶？你采茶？时间来不及，我也找不到工人，看来我得自己采茶。少爷，干脆我还是叫暖暖过来帮你吧。你这个样子，我看还是算了吧。哎呀，奶娘病成那个样子，
多耽误一天病情就加重一些。再说了，这茶拖着不采也不是个办法，与其求人不如求己，还不如我自己采呢。哎，快帮我的忙啊。我不行。你不担心你娘的病啊？我担心呀，可喝茶汤能治百病啊。我们的茶汤就是最好的药。少爷，你该不会是疯了吧？喝茶能治病，我不信。是神仙托梦告诉我的。那我就更不信了，还神仙托梦告诉你，告诉你说喝茶就能治好病啊？少爷，你该不会是这阵子太累了，有点儿你要是不想帮我忙的话呢，就赶快回去照顾你娘，不要在这里瞎搅和了，快去。这，哎，走走走走走。哦，少爷，走了走了。让一个小妖精从自己手上把天界镇水的宝物净瓶给偷跑了。原来他是因为净瓶而被贬入凡间的。只要他能找到净瓶回天庭复命，哎，他就可以功成身退了。这个世界真小，如果有一天他知道是我拿走了净瓶，是我害他到今天这步田地，他一定会恨我吧。照你这个速度，要踩到什么时候啊？小青姑娘，今儿什么风把你给吹来了？鲍公子，我想来采茶，不知道你这还招人吗？前几次你都严厉的拒绝，今儿这是怎么了？主动来我们茶园做事情，你就不怕我这个不祥之人触了你的眉头？再触眉头也不能跟银子过不去，不是吗？说得好。可是我现在已经付不起那时候说的价钱了。小青不计较，有的赚总比没的赚好。那好，你去换衣服吧。哦。他们葫芦里卖的什么药啊？哼，怎么了，祖宗爷爷？我们快被主人折腾死了！啊，就是哪儿呢？虎哥，哎，这是要干什么呀？他是要疯啊！他不只是这样啊，祖宗爷爷，你看，啊，让青蛇帮着采茶叶！哎，哎呦，我。我这样行吗？干活吧。哦。哎，不能用手，只能用嘴唇。嘴唇？啊。这。怎么了？要是姑娘不愿意的话，我也不勉强。总之，还是谢谢你肯来帮忙。刚才不小心闭了一下脚。哦，那你小心点啊。啊，没事。你，哎呦！你没事吧？没事没事，我这套衣服不合适，所以又踩到自己裙脚了。真的没事，真的没事，没事就好。我就是怕有些任性的小虫子或者是什么在伤害到你。这话怎么听着这么别扭啊？我们主人到底能不能看见我们啊？哎呦，这帮傻孩子坏了坏了，他们还真以为鲍人看不见他们呢。哎呦，完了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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
他能看见他们？谁说不是呢？啊，你是什么人？能看见妖精，看来他真的不是凡人。谁是妖精？你才是妖精呢！我看你就不是什么好东西，你上这儿干嘛来了？我是来索命的。哪吒，拿命来！凡人小心！小心啊！你到底想干什么？要静平的话跟我来，不要杀了无辜。怎么了？你心疼了？看不出来你倒挺有情有义的，杀父仇人就在眼前，谁还要你那个破瓶子？我要哪吒的命。好，大人。怎么会这样？为什么没有？为什么？为什么？夫人，小溪姑娘，告诉我，他究竟是不是哪吒？这到底是怎么一回事？我不知道。好，那我就先杀了你。我孙孙，我跟你拼了！哎，宝人，宝人，你到底是谁？宝人，宝人，你醒醒啊，宝人！你是谁？我是救你的人。人？怎么可能呢？这什么地方？这是安全的地方。你究竟是谁？我是谁不重要，报人是谁更重要。他是谁？跟我有什么关系？杀害你亲夫的仇人，跟你没关系吗？哪吒，
不可能，我已经看过了，他的背后没有三个龙尾的疤痕。哼，你仔细想想，他的脾气、乾坤圈，还有净瓶。等等，此事要从长计议，从长计议呀、啊！你都等了几百年了，这点时间还等不起吗？等你的功夫修到了，自然有杀他的时候。你是谁？你到底是谁？你快说，只要能救我三哥，我什么都答应你。把你身上的鳞片给我。要鳞片做什么？我要做官，总要有块敲门砖吧。23年前，你救过我一次，忘了？是你拿走我龙鳞的人。这次，你又想要什么？别那么紧张，我只需要净瓶。净瓶？你要那瓶子干什么？净瓶里的琼浆可以使人长生不老，到时候大宋的江山就都是我的了。哼，做人有什么好？长生不老又能怎么样？我不是要做人，我是要做皇帝，做一个长生不老的皇帝。从此以后，连天上的玉帝老儿都要让我三分。老爷，什么事？国师府派人给您送来一封信。你先去吧。是，老爷。3日后，品茗大会共有惠民茶、望海茶、敬山茶、绿箭茶、开花龙顶、安吉白茶、大佛龙井、五羊春雨、松阳银猴九家参与竞争贡茶茶魁，望遵照如下排名位列三甲：开化龙鼎、五羊春茶、望海茶。道貌岸然，斯文败类。鲍家的列祖列宗因臣无能，鲍家的茶就毁在我手里了。
昨天要急着摘采茶叶的，不行，这样出去，那些小妖精肯定还要找我麻烦的。我得先打扮一下。静平，我现在终于能理解姐姐的心情了。能为心爱的人做事，是如此的开心和满足。怪不得姐姐说，能和心爱的人结婚生子、白头偕老，才是最幸福的。都怪那个臭和尚，
说什么人妖殊途，要是没有他，姐姐和许仙，人妖殊途，我跟他不也是人和妖？不行，我不能害了他，我不能。静平，你说我该怎么办呢？你也觉得我们不应该在一起是吗？静平，我们走吧，我答应过姐姐不会步他的后尘，我更不应该害了鲍人。青儿，你不顾一切的救他是为什么呀？我没有。不要骗我了，你所经历的我都经历过，我还不知道你的心思吗？当初我何尝不是为了找许仙报恩，结果害了自己也连累了你，还将许仙陷入万劫不复之地。青儿，世上最大的罪恶是自欺欺人，世上最大的幸福莫过于放得下呀。等等，转过身来，我让你转过身来。你究竟是谁？你能转过身来吗？我只想知道你是谁。不管你是神仙也好，妖怪也好，我只想知道为什么你总是出现在我梦里。是我，小青姑娘。那刚刚那个神仙姐姐吗？我不是什么神仙姐姐，更不是那画里的女子，我只是我，青蛇小青。不知道姑娘怎么称呼啊？小青。你不用害怕，我没有伤害你的意思。谁说我害怕了？那我该说什么？你胆子很大吗？大得连蛇妖都不害怕吗？蛇妖又怎样？人又怎样？神仙又怎样？还不都是在这天地间苟且的活着？我从小就被人说成是妖怪，也许我跟妖怪的感情可能更近一些。你真的不怕我吗？难不成你还想变回原形来吓我啊？那你变吧，变了你就会知道我还是不怕。姐姐以前的那个男人就怕，我和姐姐要是不小心露了真身，他连胆都能吓破了。你是说许仙？你知道他？你姐姐的故事谁人不知呢？那个男人去做了和尚，而姐姐却被压在雷峰塔下，永远不能超生。是啊，这一切都是命吧。
但如果换一个男人，可能就不是这样的结局了。还会有别的结局吗？会的，绝对会的。我要走了，你保重。哎哎，你的伤还没好呢，不如……不了，我还是回我的龙井吧。这现在茶都采好了，看来也不需要我了。这个还给你。这个怎么会在你这儿？我不要。是老天爷让我捡到他的，说明你们的缘分还没有断。我和他的缘分，去他的缘分。从我生下来，所有人都跟我说，带着他可以使得父母不受灾害，可以让杭州百姓不受灾害。所以从小到大，不管别人怎么笑话我，我都带着他。结果呢，杭州照样不下雨，我的爹娘照样抛弃我，杭州的百姓照样躲着我。你别这样，他们是凡人，你跟他们不一样。你也说我不一样，那我到底是谁呢？我的意思是说，连你都能接受我，你肯定不是普通人。连你也不知道我是谁，真不知道老天让我来到这个世上是为什么呢？难道就是让我祸害人间的吗？报人，你听我说，你是我见过最善良的人，也是最性情的男儿。你为了救我，不畏强权，伸张正义；你为了给奶娘采药，不惜冒生命危险；你更会为了杭州的百姓，忍辱负重，不辞辛苦地去寻找水源。一切都是命。你不是灾星，恰恰相反，你是来拯救杭州的英雄。谢谢你。记住我说的，坚持你自己，不要放弃。保重。小姑娘，我想请你喝我亲手炒的茶。